夫人，我喂你。兰儿怎么还没回来？算了，我先动手吧。为了找姐姐，我才出此下策。小人言，你可不要怪我。夫人，您。我没醉，我没醉，我没醉，我还要陪我娘子呢。醉鬼！夫人，你是在等我吗？世子怎么才回来啊？哎，人家还以为你睡在别处了呢。都是夫人的错，我娶了大名鼎鼎的京城第一千金，我的那些兄弟眼红、嫉妒，非得拉着我逼我喝酒。醉鬼，那让我看看这京城第一千金到底有多美。夫人看着倒很是眼熟啊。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修得共枕眠。世子你我今生有缘，前世一定相识啊。良宵苦短，不可辜负，不如我们喝杯交杯酒吧。好。夫人，我喂你。这京城人人都说，柳静书是个不谙世事、天真任性的笨蛋美人。可我看夫人，怎么都像是文武双全、八面玲珑的千面美人。传闻中宣平侯府世子是个酒囊饭袋，整日只知道花天酒地。但我看来，世子心有酒窍，表里不一，倒像只玉面狐狸。别装了，我认出你了。既如此，那便留不得你了。嘿，老伯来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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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世子，谁呀？你们烦不烦？人家睡着呢。哎呀，世子不愧是京城第一浪子，正是牛人烟花之地，竟然还能这么喝。我们干杯！干杯！我们干杯！是啊。算了算了，走走走走走走走，喝喝喝，走了，世子，走了。真是让人羡慕。人都走了，可以起来了。好。三，二。这婚事乃是御赐，若是出了纰漏，你我二人身后皆有家族亲人，谁都承担不起抗旨不遵的罪名。刚才又不是我先动的手。那儿在郊外，你骑马飞奔赶路，是去哪儿？为什么要扮男装？那你追这个浮夸大汉又是为什么？他偷了我许多银两，所以我才叫他。
那怎么办？夫人浑身的本事，怎么这点小事还来问我？我们刘府是武将世家，不喜欢那些弯弯绕绕的。你要是自己不拿主意的话，到时候你可别怪我。这夫人如此聪明，还是自己想办法吧。萧润言，你可别怪我心狠手辣。